比如说台北市政府所谓的一个行政处分，如果你觉得有违法，你要提起诉愿，请问你向谁诉愿？我们还没有讲，我想上一班我就说过了，你们要有心理准备，我当做你们念过了，所以你们应该有点印象。这时候向谁诉愿？如果你觉得很难，你就翻开诉愿法第4条的规定。这个时候你是向中央的主管部会呢去提起诉愿，所以诉愿管辖机关就是中央的主管部会。比如说台北市政府呢做那个行政处分那个决定的内容呢是跟内政事务相关的，那你的诉愿管辖机关呢就是向内政部提起诉愿。那这种的诉愿管辖的认定方式呢，我们就不是以上下隶属关系来做认定的，原因是因为呢宪法保障地方自治，所以地方自治团体呢跟中央这个公法人间呢并不具备有上下隶属关系。可是我们在诉愿法第4条设计上，我们仍然把诉愿管辖权呢交给了中央主管的部会呢来做诉愿管辖。那这样子的制度设计呢，既然不是基于上下隶属关系，你就要给另外一个理由。那我们理由就是基于职务的范围，就是职务范围的主管性。那我们认为说呢，台北市政府做决定了，但因为台北市政府自己是一个公法人，他往上去就没有一个上下隶属关系的公法人来处理。可是总要有一个人呢，可以来做行政权的一个反省的一个机制。所以我们找的标准呢，就是找那个跟这个职务有关联性的行政机关呢，来负责诉愿审理的一个机制。那找到这样是然后找你当然是往中央那个公法人，然后找职务相关的部会呢来做一个诉愿管辖。所以这个时候就从主管职权的标准呢来认定诉愿管辖机关。所以整个诉愿法第4条呢，对于诉愿管辖机关的认定呢，就有2条线，一个是上下隶属的概念，一个是主管职权的概念。这样理解吗？如果都理解的话，我们就可以来做一个完整性的说明了。所以如果是内政部所谓的行政处分，如果你不服，你找谁诉愿？你找行政院诉愿，对吧？如果是经济部标检局所谓的行政处分，你不服，你找谁诉愿？你找经济部。这样懂我的意思吗？这是我们上下隶属的诉愿管辖机关的一个认定。所以如果是台北市教育局所谓的行政处分，你不服的话，你找谁诉愿？台北市政府。那这也是一种上下隶属的诉愿管辖机关认定。那回到刚刚讲，如果是台北市政府作为的行政处分你不服，你要诉愿，就看那个行政处分内容是跟谁有关。如果跟交通有关，你就是找交通部诉愿；你找内政部跟内政有关，你找内政部诉愿。这样理解吗？可以听得懂吼？好，如果是乡镇市公所所谓的行政处分，请问你找谁诉愿？你找县市政府诉愿，可以吗？那这样子的认定标准是依据哪个标准决定由县市政府为诉愿管辖机关？是上下隶属还是主管职权？是主管职权。因为乡镇它是一个独立的公法人，可以吗？所以如果你找县政府诉愿呢，你依据的是主管职权的标准呢来认定诉愿管辖机关。如果是行政院所谓的行政处分，你不服，找谁诉愿？找行政院，因为行政院上面没人。你不要说我找总统啊，总统跟行政院不是那种。当然，我们宪法上行政院长会是总统的幕僚长是没错了，按照现在的中央政府体制是哦。可是，在整个组织的一个编制上呢，行政院并不是在总统府下面的行政机关，所以行政院上面呢是没有上级机关的。所以这个时候呢，如果对行政院决定不服的话呢，我们没有办法了，我们只能够让你找行政院诉愿。不过你不要担心哦，我们实务上真的用行政院名义做成的行政处分其实很少。
因为行政院的事情都会交给相关的各部会来做处理嘛，所以大部分都是相关的各部会呢做成的行政处分。行政院自己做成的行政处分呢，其实是非常罕见的，所以呢不要太担心，不太容易出现这种情形。那这是诉愿法第10条关于基本管辖权的一个认定。那至于呢什么共同处分的诉愿管辖认定啊，在诉愿法第6条规定啊，然后等等那些呢，就请你自己看一下就好了。我们考试虽然考过，不过那都是很意外的题目，很少见，通常不会，而在可预见的将来，大概机会也不太大。通常出那种题目的老师，基本上都不是都很有创意啊。那这么有创意的老师呢，不是太常见，所以呢，条文呢你自己看一下就好了。那我不担心啊，你只要考到的话呢，你只要能够翻到相关的诉愿法规定，你就都可以处理。我问大家一个问题，去年呢考的一个问题，去年考的问题还蛮妙的。他说呢，案例事实，因为太多人了，我有点印象模糊。他说呢，经济部水利局需要一块地，那块地呢在台南市境内，那所以他要征收这块土地。那按照土地征收相关法定的规定，他就要请内政部帮忙，因为土地的管理属于内政部管理的，所以他就报请内政部呢，希望内政部核准他征收这块土地。那内政部审核完以后呢，他就核准征收了，所以内政部核准征收这块土地。那因为在台南市境内，他就把这个核准征收的决定呢，通知台南市政府，然后由台南市政府呢去向那个被征收土地的呢去做公告。所以案例事实大致上长这个样子。那假设呢，征收的土地呢，地主呢有2个人，一个是甲，一个是乙。那如果甲呢对这个征收处分呢不满，请问他要找谁诉愿？他要找谁诉愿？问题真的蛮妙的，把那个案例事实。不过我们实务上倒是真的很常出现这种例子，因为我们土地征收法定规定的设计的关系啊，所以会有这么繁复的一个程序。找谁诉愿？我们的土地啊，征收这件事情啊，地方政府不能决定。我们土地征收呢，按照法律规定呢，只能够由中央来做决定。所以你会发现呢，地方政府呢，如果需要征收土地，除非就是那是属于地方自治的事务才可以。但征收土地这个东西呢，学术上有认为说呢，它是全属中央事务。不过我觉得这个在学理上不是没有讨论的空间，但起码我目前实务上是这样的做法，所以变成征收土地你都要报请内政部，请内政部来帮你征收土地。那征收完以后，因为土地落在各个地方政府的境内嘛，所以公告行为呢会交给地方政府呢来帮忙公告。所以这个时候的行政处分其实是谁做成的？行政处分的做成其实是内政部。那需要土地的是谁？是经济部水利局。但做成决定的是内政部，所以如果这时候你要诉愿，你找谁？找行政院，行政院才是诉愿管辖机关。这样了解吗？可以听得懂吼？那个题目呢，还问了一个后面的问题：如果你要诉讼的话，请问你向哪个法院提起诉讼？我们还没有讲到那个行政法院管辖权的问题，不过我们的行政法院管辖权在刑事诉讼法的规定呢，跟你们在学民诉讼法的规定呢其实是很类似的。我们先用地域范围决定，然后地域范围决定呢，如果不是属于地方法院行政诉讼庭管辖的案件，那我们就只有3个高等行政法院嘛。所以如果第一审是属于在高等行政法院的，我们就会分区块了。原则上北部就是像台北高等行政法院，中部就像台中，南部就像高雄行政法院。那我要这样讲的原因是因为这个土地征收案件呢，不是属于地方法院行政诉讼庭管辖的案件，所以你就是找高等行政法院进行第一审。那这个时候你要向哪一个行政法院提起行政诉讼，就是哪一个法院是有行政管辖权、有诉讼管辖权的法院。这题目考了一个呢，你平常不会注意的问题。但是如果你民事说法念得不错的话呢，你会有这个警觉性哦。
所以你找哪一个法院？